马航 NH 十七客机遭击，机上298人全部罹难。诡异的是，有网友注意到荷兰中文网早在3月29日就发文警告，希望人们远离马航飞阿姆斯特丹到吉隆坡的航班，特别是 NH 十七。文章说，如果必须要坐 NH 十七，那么请买好保险并留下遗嘱。7月16号傍晚，广东深圳市宝安区沙井街道金沙路与中心路交汇处，交警查扣一辆电动车殴打母子三人，引发路人不满，上千人围堵打人的交警，当局派出上千警力驱离人群，多人被殴打抓捕。大陆北京延庆16日下午5点多突遭暴雨冰雹袭击，几分钟内大如乒乓球的冰雹砸满一地，很多人被困在地铁中或路上。7月17日，贵州巨津县印江县因为暴雨发生山体滑坡，11人被埋。四川茂县发生山体坍方，致11死19伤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